玉。啊，您是？在下是新上任的华县县城城址，请问程老县令可在府内？县城大人，老县令他怎么了？他协同子孙殉城了。扶下去。将军伤口已腐，得忍着点疼啊。下官得先驱除青瘀，除去腐肉才行。将军勿惊，来吧。陛下，臣的伤口有碍观瞻。 您不若先行回避吧。回避个屁！这什么没见过？哎，你现在知道自己伤重了，再晚个半日，别说你胳膊了，就连你的小命都不保。朕早就告诉你，早一些娶妻生子，整日打打杀杀的。 到头来呀，死了都没人给你送葬，坟前连个打灵幡的人都没有。陛下若再想像4年前那般，强压着臣娶豫昌郡主，那臣就再出征，即便是去胡人地界上找仗来打，也要将这条性命葬送在那里。如此，陛下就不会再有这样的烦恼了。你呀，庶子啊，还说这些蠢话。 还有你们俩，废物！将军这么重的伤，你们俩是下了还是残了？为什么不早些回来，早一些医治？陛下要怪罪还是怪罪臣吧？战场上军令如山，他们2人也不好违抗。你不要仗着朕舍不得怪罪你，你就肆意妄为。朕把你当亲生子一般的抚养长大，你如此不爱惜自身，你到底要做甚呢？ 你能不能轻点儿？是，无妨。继续。朕和你舅父，情同亲兄弟，自幼一起吃，一起住，一起长大。你舅父为了国家，牺牲了全家人的性命，朕心痛，自责无法救他一命，这才把霍家全族荣耀都赏赐给你呀。 就希望你能够好好的活着，可是你呢，一不娶妻，二不生子，整天打打杀杀，不爱惜自己的身体。你母族霍氏的血脉，难道真的要断送在你的手里吗？臣只想像舅父那样，娶一个知心相爱之人，与其像城阳侯那般朝秦暮楚的弃我阿母，使得2人相恨半生。臣宁可孑然一身。陛下不必再劝了。 还看什么看？还不给朕滚出去！哼！慢一点啊！是。现在樊昌长功夫了，居然能够把你们少主公伤得这么重。陛下未免太抬举樊昌了，少主公不是被他伤的，是他自个儿戳的。干什么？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，哈哈，这俩倒是仆随主样啊。子申平日说10句话，你们俩呢，只说9句半，对吧？还笑？你说，你要不说，我连你家少主公一并责罚。
少主公本是领命攻打在华县的樊昌叛军，叛军府定又听闻新上任的县丞未曾前来接任，恐其途中遇险，因此又折返相救，才耽误了剑上。新上任的县丞，哎，不是听说新上任的县丞去了兴县吗？哎，既然你们家少主公要去救新县丞，那顺便在清县就可以疗伤啊。少主公压根儿就没去救清县的县丞，他是去救县丞家的女眷。啊，女眷？对，就是那个被救的小女娘给少主公拔的剑。那小女娘手上又没轻重的，少主公又忙着追拿樊昌，这才耽误了伤势。拔剑疗伤，小女娘？那小女娘是谁呀？不许开的，就你说。曲灵侯程氏的妖女，程少商。程少商？长什么样啊？三叔父好些了吗？他还是自责，说若非自己一路上耽搁，也不会让老县令一人面对强敌。老县令与你三叔父当年一见如故，情同父子。你三叔父还一路念叨着要带都城的吃食给老县令尝尝鲜，谁知竟是从此天人有隔。程老县令已是花甲之年，为何还要自己出城犯险，让守城门的将士去不行吗？再说，他年岁已大，身体也不好，就算如此，想来圣上也不会怪罪他。圣上不会责怪，可华县的百姓就在城中，他们可都看着呢。若没这份全家就义迎敌的志气，又有何面目做一城父母官？娘娘，生逢乱世，有能者当仁不让。当初出征，你阿父阿母也是这般义无反顾地前往孤城。季夫人，女公子，我打听到了，程老县令的孙女程小妹现在在医馆就医，她被贼匪踹中了胸口，伤势严重，怕是撑不了太久。快去看看吧。带我去。好，少商，等等我。不要丢下楠楠，不要丢下楠楠。少商跟我们来一起玩啊！我才不呢！我练剑，我父兄都是大英雄，他们上战场保家卫国，娘娘以后也要像他们那样上阵杀敌。
小女娘，便不要你了。他们打仗就在这里的松巴阿兄就是不爱你。你才胡说呢！我阿父阿母才没有不要我呢。那他们为什么不回来看你？他们分明就是不要你了，才把你丢在顾大母家的。我们不管他，我们自己玩。你是新来的伊氏姐姐吗？可真好看。新来的县城大人是我三叔父，阿紫是替他来看望你的，也替你们父兄来看望你，他们都好担心你。可是我的父兄，他们都已经死了。老县令寻常的小心，在破城之时，贼匪就已经昭告天下，瞒不住他的。恶心畜生！楠楠乖，你父兄不是有意要丢下你的，你别怪他们。奶奶不怪，大父、阿父和阿雄，他们都是为了救全城的百姓才会死的。所有人都说他们是大英雄，可奶奶不想要大英雄，只想和他们说说话。楠楠之后可以跟阿泽说，阿泽听你说。从前，奶奶生病时，大父都会抱着我，阿父会给我讲好多故事哄我，还会把好吃的蜜糖让给我吃。阿泽，可是我这次好疼。
小妹被贼匪踹中了胸腹，伤及肺腑，每日疼痛难忍。我们已经给她喂服了止疼的药，但她体内的伤应该熬不了太久。还需要什么药？劳烦您另分单子，无论再贵再难求，我一定想办法给她弄来。小妹要活下去，她得为了她全家人活下去。是，你救我！腿没了，活着也是累赘，还不如死了，免去给家里负担。腿没了，还能拄拐杖，千万不要放弃。放弃？你们这些世家子弟也知道别放弃。我的父兄被那些劫匪砍掉了4肢，活活被疼死的。是我放弃了他们，我才应该是死的。父兄惨死，你一个大男人就活不了了。我若是你父兄，定会3更半夜从坟茔里爬出来把你骂醒。他们舍弃性命换你活着，你怎能轻易就说放弃？我若是你，定会好好喝药，好好配合治疗，将来痊愈之后娶妻生子，将他们的人生也一并活下去。拿药来。拿着。就当是被畜生咬了一口。我知你心中难过，但寻死并不是你的出路。我也有身边人被劫匪掳走，华县遭遇贼匪，我知道你们有的人失去亲人，有的人落下病根，经历了许许多多惨痛之事。可你们知道吗？若不是陈老县令以全家的性命来拖延，你们根本活不到今日。如今陈老县令唯一的血脉还躺在那儿奄奄一息，适才与我说要好好活下去，因为那是他大父和父兄用性命换来的机会。连孩童都明白的道理，你们为何不明白？你们有什么脸面轻言放弃这么多人为你们拼来的生机？有什么脸面去面对已故的亲人？一世，我不怕他把我整苦吧。我要喝药，我也要喝药，我也喝，是，我也要喝药。好，好，快上药！快，来，慢点啊！药来了，谢谢你的。
少商，你风寒刚好，真不再歇歇了？我不想歇，一歇下来，满脑子都是陈小妹。你若觉得累了，便可回去歇着。要不我帮你算吧，你这班太辛苦了。你这人倒是真的贴心。那你帮我看看这个吧。现在府库里的钱只够买30车木材、40车沙土。可外面还有40-50户损毁的房屋待修，这些都不用算，材料根本不够。可三叔父的府库也只有这些钱了。钱？我这里有这块玉佩，还有这块玉珏。我阿母说过，这个是娄家的传家宝，值不少钱。还有这个扇子。还有这些钱，够吗？我只有这些了。这些就是娄公子全部的家当了。我自小大兄教导我，钱财乃身外之物，切勿沾染铜锈之气，因此身上值钱的物件就少。再加上自小万事不缺，身上从来不带银钱。你们这些世家弟子，平日里不为吃穿用度发愁，那你们素日都在忙碌些什么？自是成为端方君子。君子以学以具之，问以辨之，宽以居之，仁以行之。君子以自强不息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我知道了，就是图个好名声。哎呀，我想到办法了，这次你可帮我大忙了！啊！少商，你怎么不拍你自己啊？因为会疼。娘娘，你让我为所有捐钱的商贾写一份嘉奖书，这不难，但若盖上官印，便是万万不可，荒唐可笑的。三叔父，先别着急，你先听我跟你说。这样一来，虽然我们不能悬之以利，但可以诱之以名啊。人活在世，谁不图个好名声？三叔父，你尽可挑一些好听的话写，比如“仁厚一心，勤于任事，百姓楷模，大善之家”。只要捐钱超过300贯，我们就赠予牌匾。牌匾只需几贯钱，却能鼓动商贾出钱重建华县。出钱重建华县。三叔父，如此简单的道理，你为何要反应这么久？我是在想，这些算计的小招数都谁教你的？这样算计的招数，还需人教？三叔父是小看我这招数，还是小看娘娘我？这么简单的道理，几贯钱换几百贯钱。三叔父，你不会抠门到连几贯钱都舍不得花吧？你看看你，哪有半点小女娘的样子？跪坐，把手放下来。你先答应我。我答应你。写吧。
现在？不然呢？哎，牛公子，木梁要修的再高一点。我还想要我的屋子的顶上有一只蝴蝶。蝴蝶？蝴蝶？这样就有蝴蝶了。真好看。我好想看到华县变回从前父兄们还在的时候的样子啊！到时候，少少阿紫一定会修出最漂亮的屋子。不知道我还能不能看到？小妹，一定可以的，一定会的。对，小妹，阿尤哥哥和少商阿紫会让华县变回原来一样，我们一定会做到。到时候新盖的屋子肯定比阿瑶哥哥脸上的房子更漂亮。好。商好不容易才好几日，又跑去追踪樊城余党下落。少主公病情加重，陛下一双眼差点剜死我们。小商无碍。我命你们办的事情可曾办好了？都办妥了。若非少主公旧伤复发，大可将钱亲自交给程娘子。少主公你是没瞧见，程娘子短短几日之内便将死气沉沉的华县重振民心，当真是了不得呀！那些百姓领到牌匾，个个都深切。可惜少主公叮嘱要低调行事，程娘子到现在都不知道那份最多的钱是你所捐。我们又不是商贾，自然得低调行事。那些商贾若知道了我的身份，
定会怀疑是他有意为之，想利用我们的身份逼捐他们。如此低调行事就好，既能帮到他，也不会惹出是非。那岂不是行好事不留名，连程四娘子都不知道了？能帮到就好了，不用他知道。少商，这蜜饵滋味可好？挺甜的，不过蜜是浓了些，吃多了定是会腻。那下次我换家婆子，你可还有日思夜想没吃到的？老何家的菌米，还有羊肉饵饼，蜜粽也想吃。不过阿瑶，你不用都样样买来。你就是要冬日之冰乐，夏日之暖锅，我也都会为你寻到的。阿瑶，你真了不得。从来没有人如此夸过我。我阿兄总说我两耳有过，犹胜千足。大灾之后还能寻到这么多美食，可见阿瑶做事细心妥帖。我哪有你厉害啊？今将百姓重新振奋，捐款捐物，华县呀，因为有你得救了。阿瑶，我发现你还有一个优点。什么？眼光好。在这个世上，只有你与我阿父才懂得欣赏我。待日后我阿父见到你，我觉得你们俩也会甚是投缘。稍稍，你愿意带我去见你阿父啊？为何不愿？稍稍，我想好了，等以后咱们做了父母官，你就指导建筑生产，我就负责你生活起居，咱们的日子一定会越过越好。你等等，我再帮你去寻点蜜粽子。建筑生产。陈大人，陈夫人。三叔母，三叔父，娘娘，你的主意妙哉呀！现如今筹集的钱银均已投入重建，你可是为咱们全县的百姓免了筹集之苦啊！也不全是娘娘的功劳。哦，对了，三叔父，有一笔最大的无名捐赠，可查到了？哦，还未查得。不过此人既作无名，想来必定是安排周密，不想让我们查得呀。也不知是哪位好心人在帮娘娘，不对，是帮整个华县的百姓。无论是何人，还能比得过娄公子这般细心体贴吗？自然是比不上。遇到了阿瑶之后，我算账有本，捐募有钱，这盖房子也有帮手。你们看，就连吃食也有着落。华县，华县，女眷。对，就是那个被救的小女娘给少主公拔的剑。那小女娘手上又没轻重的，少主公又忙着追拿樊昌，这才耽误了伤势。哦，这是华县代县令程旨递上来的奏报。是。屋舍损坏100余9，死伤近100。短短几日之间修复屋舍20余户，很不错，很不错呀！看来这个程旨还是有一些本事的嘛。是啊，陛下。听说他有个侄女颇为贤能啊，不仅救死扶伤，而且还鼓励恢复生产。不知这个小女娘是否婚配呀？当然了。如此能干的小女娘，求亲之人一定是踏破门槛呐。回陛下，程家女娘尚未婚配。尚未婚配啊？哎，陛下，陈老县令携子孙共同殉城而亡，忠义无双，是否应当追封嘉奖？你起来了？对。朕有此意啊！
朕打算命人呐，拿着这个追封诏书去一趟华县。臣敬重老县令为人，愿前往传召。哎，起来起来，你这个伤好了啊，已经好了。啊，那好，那既然此生想亲自跑一趟，就去安排吧。啊，是遵旨。好的还挺快啊。年轻，年轻就是好得快啊，比不了啊，比不了啊。谢陛下。夫子，可曾打探清楚，此次遇险之人是否有程家女眷？小人已多方打探，当真是程家女眷，且不止一人。程家四娘子也在车上。她怎么会在华县？说是随华县县丞程齿一同上任，谁知在路上遭遇匪贼，伤亡不少，后被御前林将军所救。如今一行人已前往华县。下去吧。是。无论如何，为师要即刻启程接上他一遭。经此一事，万万不能再等下去了。我欠的情债太多，若是不能当面与他吐露心中愧疚，为师此生死不瞑目啊！好，弟子立即陪夫子一同前往华县。这天下女娘众多，为何偏偏她这么倒霉？